星星刚刚来到这个世界的时候，我是第一个抱她、爱她的男人。她就像一颗闪亮的星星，非常漂亮，非常亮。我的生命因有她而完成了。可是现在， 他要离开我，要和你一起生活，我不得不放手。我把他交给你，答应我，好好珍惜他，不要让他哭。爸，你保证。 先生，其实我今天不想来了，但是你令我太失望了。再给我一点时间吧，这两天公司就有钱进来。你当我笨蛋吗？你有钱嫁女儿，却没有钱还债啊？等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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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女儿什么都不知道，我拜托你让我把婚礼办完，我钱一定还的。 我有礼金，我今天礼金结束之后，我先还利息。这样有伤有量的，不是很好吗？来，来，恭喜今天嫁女儿 ，OK， 一定要快乐的把这个婚礼给办得非常的成功。我祝福你，刚才我讲的嘞，先暂时忘掉 ，OK。 做你该做的事情啊！